亚马逊河被称为地球之肺，不管在陆地还是在水中，都生活着一些凶狠无比的动物，其中就有让人胆战心惊的食人鱼。它可以轻而易举啃食掉比自己体型大很多倍的动物。既然食人鱼啃食能力如此强，为何至今没有在亚马逊河泛滥？它到底有哪些天敌呢？这里是万物灵，欢迎关注熊探长，带你探索有灵万物。食人鱼又称食人鲳，属于水虎鱼的一种，牙齿呈三角状，上下交错排列，像电锯一样锋利无比。按照饮食习惯，可分为杂食性食人鲳和肉食性食人鲳。成年的食人鱼能长到20到30公分之间，背部呈墨绿色，咬合力惊人，一口可以啃掉猎物16立方厘米的肉。食人鱼也被列为亚马逊流域中最危险的水族动物之一，每年大约吃掉1200头牛，在水中玩耍的孩子也经常成为食人鱼攻击的目标。就连水里自称老大的鳄鱼，在遇到食人鱼群猛烈进攻时，也只能无奈地选择翻转身体，将坚硬的背部朝下躲避食人鱼的撕咬。虽然鳄鱼拿它没办法，但是亚马逊河流中其他鱼也不是吃素的，面对凶神恶煞食人鱼时，照样可以用实力碾压。那么食人鱼的克星到底要有哪些呢？首先出场的是巨骨舌鱼，它就像一个攻防兼备的战士，身上布满鳞形铠甲，坚硬无比，体长约3米，体重能达到200公斤，力大无穷。如果不幸被它的尾巴扫到，轻则鼻青脸肿，重则肋骨断裂。而食人鱼用锯齿状的牙齿啃咬巨骨舌鱼时，就像是蚂蚁撞大象，毫无攻击力。最后食人鱼只会牙齿崩裂，血流不止。根据巨骨舌鱼身上坚硬的鳞片，西方科学家们还认为它可以制作出新型的防弹衣。其次就是出场自带特效的电鳗了。电鳗身长约2米，体重在20千克左右。电鳗之所以会放电，是因为它的体内有一些电斑细胞，可以有效地调控细胞内的离子，使这些细胞可以产生0.15伏的电势差。而这些电斑细胞就像电池一样，在电鳗体内最高能释放出800伏的高电压，将食人鱼电成烤鱼都不在话下。最后就是水中走位王刺碾了，它既没有巨骨舌鱼坚硬的铠甲，也没有电鳗的高电压，而是靠着身上大小不一的刺，在亚马逊河里躲避天敌的捕杀。刺碾在遇到食人鱼后，会快速潜伏到鱼群的底部，炸开身上锋利的刺，混入食人鱼群内，开始疯狂地拿鱼头。总的来说，食人鱼虽然可以将体型庞大的动物啃食干净，但必须要集体出动才可以。所以单个的食人鱼在亚马逊河流中并不算顶级的猎食者，这也是食人鱼至今没有泛滥成灾的原因之一。再加上对孵化环境要求高，繁殖能力相对比较弱，所以繁衍的速度远不及被天敌猎杀的速度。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，如果您喜欢熊探长的视频，欢迎点赞、收藏、评论加关注，您的关注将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。